系欢迎嚟到设计前中嘅货仓。入货仓之前咧，我哋睇下我哋嘅货仓位置分布图先啦。喺我哋货仓里边咧，会将每一样嘅工具啊、物料啊，全部已经划分晒每个区别噶啦。咁咧，开入嚟带你哋睇我哋货仓先啊。为求提升我哋服务嘅质素，我哋公司已经定出咗一个好完善嘅出仓同入仓嘅货品程序。而在这个货品我们一收到之后呢，就会放在这个保检区里面。而在这个保检区里面呢，一收到呢即刻会贴上一张货品详细资料。而货品详细资料里面呢，必须要填上这个地址，是以免呢送错了，去混即混乱了，送错了第二个地址里面的。而当到了这件货品要准备出仓的时候呢，就会搬过来这边待查验物品区。在待查物品区里面呢，同样地都会连上一张货品的详细资料啦，又是以免出错。当到服务队回到来啦，就会在这个待查物品区里面呢，去检查他们的颜色啊、质素啊、他们的尺寸啊，之余呢最重要就是验埋他们的物料是不是是否用得正确啦。当到他们正确之后呢，就会将他搬回过来以验物品的出仓区。而在这里呢，同样地都会有一张货品的详细资料。当中呢仲会吸咗一个叫做物品已查验妥当嘅印。吸完呢个印之后呢，呢件货先至可以正式出仓㗎。逢真所有未查验嘅货品同埋未吸呢个印嘅呢，係唔可以出仓㗎。为咗符合返我哋公司嘅运作，准时交货，我哋嘅服务队每日返到嚟必须要喺呢个嘅待查验品区里面攞啲听日准备要出货啊，要交俾客户嘅物品去查验佢。包括查驗它的尺寸啊、顏色啊，如果在這個查驗當中出現任何錯誤的話呢，譬如說顏色或者尺寸不對的話，即時作出補救，即時回廠更改，這樣呢可以即刻去補救的話，令到不會延遲了去交樓給客戶啦。這件事呢都是我們拿到 ISO 的原因之一來的。我們的貨倉這麼大，除了貨品和這些保險之外呢，其實都還放了很多飾物的和工具的。而呢啲飾物放咗喺度咧，點解唔包呢？原因係因為方便 designer 去揀啊，揀俾客户啊。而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嘅新嘅服務之一嚟嘅喎。在我们公司的真理服务当中呢，除了会提供一些油画啊，或者摆设给客人之外呢，有时我们还会提供一些盆栽插花的给一些客人，去增加个现场效果的。有时甚至乎由 designer 自己亲自去插花添。我哋公司對於物料嘅來源咧，都有一套監管嘅系統嘅。所有嘅供應商咧，都必須要經過我哋嚴格嘅評核啦，先至可以成為我哋供應商嘅。我哋供應商類型咧，包括係依個油漆啊、木料啊、餐椅啊，同埋依個牆紙等等啦。咁每年嘅七月咧，我哋都會同所有嘅供應商咧重新再評審一次嘅。如果供應商唔合格嘅話咧，我哋下一年度咧就唔會再聘用佢噶啦。每当新的供应商或者每年一度去为供应商评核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份业务供应商评核记录表去评核所有的供应商的。而我们评核完之后会交给这个设计总监去审核，看看这个供应商是否能够成为我们的合格供应商。每日工程监督除了回来验货之外，还要编制他们的天间时间。他们当收到前线发出来的工作单，或者是收到我们公司提供的三年结构免费保养的跟进单，去编制他们的时间，去安排师傅上现场。而他们呢就会透过电话去通知各师傅上现场去跟做任何的工作的。而我们以免遗漏了有工程是没有师傅去跟进的话呢，所以我们设计了这个电话录音，每日去听会不会有工程是没有师傅去跟进的。永辉、中来、志、戴志勇，好啦，欧阳晏就杂少少咯。阿阵咧，阿阵你会
做埋听日会拎翻出嚟噶啦。嗯，伟强哥，喂，大个嘴咧，啲家私又到晒噶啦。大个嘴派警湾，系啊，咁样就你听日水跟翻晒所有嘢去。为免有任何工程嘅遗漏或者疏忽，所以咧每一个工程里边咧都有个独立嘅工程监督去监管住每一个工程嘅。大志康，系，铺手工，系，时间系十点至七点，系，地点上昼喺海逸豪苑，系，口座五 D， 系，一手尾，系，跟住下昼嚟咗北角建辉花园二座，系，二六零二室，系。又是執手尾，是咁多。多幾點啊？十點至七點。OK， 好，唔該你。好，拜拜。每一日工程部的工程監督亦都會制定呢個工程計劃表，而我哋內部審核員會在當天的晚上收到佢嘅電話 ，check 翻佢當日所做的工作究竟符唔符合到工程計劃表的進行，而且定期我哋都會制定根據呢個工程計劃表。嚟到 check 翻所有嘅裝修工人符唔符合到裡面嘅要求，確保工時係準時。我係公司裏面嘅家私跟進部，咁我嘅職責咧就係負責將客人所簽訂嘅圖紙送到合作嘅家私製作團隊生產，而當中每一件嘅五金配件，譬如門膠啊、手抽啊咁樣。都要由我去檢定過，佢哋係咪同圖紙裏面嘅型號係互相配合嘅？咁除此之外咧，我仲會係嚴格監控每一件家私嘅出廠日期，確保佢哋能夠準時送到去客人屋企之中嘅。我係設計情報負責網頁設計嘅，咁咧而家我就做緊一個設計師。俾人專訪嘅單位，我可以將資料放上網裡面，可以俾客户參考更詳盡嘅資料。為咗保障我哋公司同埋客人嘅利益，我係有責任。經常正上呢個政府嘅網站去 download 一啲最新嘅法例法規落嚟，俾我哋公司嘅同事參考嘅。咁例如有啲咩咧，係建築條例同埋消防安全條例、噪音等等。我而家就喺做緊儀器校對嘅工作，所有嘅拉尺。平水尺我哋都必须要校对后先至可以拎去第二盘使用，好似呢把尺咁样，我哋已经系校对完毕噶啦，咁就可以拎分发去各地盘使用。而每两年一次，我哋都会再重新去校对所有嘅仪器。而每一个主要攞嚟校对嘅仪器咧，我哋都会有晒所有嘅证书啦。呢个系钢直尺嘅证书，另外卷尺嘅证书。这个就是我们公司的薄尺袋，里面呢有一些是可以测试电制的物品，还有一些薄尺的物品，还有一些原楼的物品的。其实我们每间公司的铺面和一些车上面都会有一个薄尺袋的，那么方便一些 designer 和一些薄尺人员可以很迅速地收到这个袋就可以上现场。